哎，你这个不错呀，你这声卡多少钱的呀？你，老板，你这句话杀伤性不大，侮辱性极强。你这像我百万声卡确呀！实，确实可以。能给老板唱歌，我也很开心。又开始一把紧张刺激的游戏，老板，我都送你一首歌了，你那个成功学的书到底能不能给我来一本，给我指明一点方向？我想暴富，我想成功，太难了。我想想啊，咱们是不是该指导一下这个发展战略了？送你一本其实可以，但我基本上我送书都送给那些就是有缘人。你感觉咱俩还没有缘吗？在你人吃饭是人生多么重要的事情，你都没有选择吃饭，选择边打游戏边吃饭，我觉得这就是缘分。咱俩再相处相处啊，再相处一把。我看看我们俩有没有缘分。哎呀，这你要打野了，我不打野呀，我辅助啊。哎，那咱俩啊，换吧，你咱是俩中换单吧。呐？这我随怎么随了个这个？那给你。我哦，那也我行。去，中单玩啥呢？来个吸血鬼，不对，选啥都厉害。有没有那种特别的又虚区又很高的，灵活性也比较高的？尬聊，那不行，那这虚区不够高。区还得高的话，这是盲区了，有点。来把莫干娜吧，又控技又是不是？还能中亚丁就立那儿，来个莫干娜，这莫干娜，整个莫干娜可以，莫干娜。我先点个天赋，平启时动我了，基对本面上那我个都打防御上都要路，天王盖地虎，我都不打玩打中上路。单是吗？我都不怎么打中据路。说玩上单的都是猛男，个子都是那种高个子帅哥，就玩 ADC 那的这反而句男生只话有一米还是七，可以的。玩上单的高低1米8，都1:8起步。既然你已经知道了我的身高，那我不妨告诉你，哎，老板1米8吗？我1米9。1米9，我天，你我住好在像黑龙就江，应该1米9的人也比较的多吧？东北男孩子倒是普遍长得会高，但是1米9的好像还真不多。这老板，你小时候家里条件应该挺好的，一定是钙片没少吃，啥营养都给你顶上了。没有，主要是混血儿嘛。家里其实混比较血，的穷，一开就始，混得主好。要是我靠着我个人的努力，写了本书嘛，不是。我让我的书友去你那个笔芯上面留点言，让你瞅一瞅。书友笔芯留言吗？啊，笔芯留言，我那书友。笔芯那动态一天都白发，我觉得我就是去赚吆喝去了。打开我的小笔芯儿，别！不行，我先战略占一下位，要打1v1团了。这是不抠你是不行了，我一看呢，跟他撕吧撕吧！重抠，哎，哎呀，疼！你是个啥？你是个分女儿？那一级团怎么不来呢？我瞅一眼笔芯吧，你叫我这老板让我干啥我干啥，对不对？这不是陪玩的基本素养。哦，那行。这你这漂亮小姐姐太多了，老板能选到我是我的荣幸。我今天的麻辣烫有着落了，
还可以加一个加瓶冰红茶。你喜欢吃麻辣烫啊？你喜欢吃15块钱的，还是喜欢吃20块钱的？主要吧，现在那个外卖平台15块钱的满足不了干饭人，我高低得给他干个18的得，还得让人家给我多放点菜的那种。我比较喜欢我那个锦州烧烤家常菜麻辣烫，加2根王中王火腿肠。耶，老师，你真有书友啊？你这有书友？我那经常游戏那是书友吗？耶，真的有评论，姐姐。哇，老板，你这替我耶，我打起来了。完了，这兵一个也补不着。我操你猴子！爷，吓我一跳，可想一勾油，那指定是不行。你说的，我现在就想干一碗麻辣烫。没吃饭呢，老板。王中王哥你好吃吗？王中王哥你好吃。但一般吧，我都不我都不建议说是让他老板加，因为人家外边卖2块，他卖4块钱一根儿。他整的不实惠是不是？他得来点加工费呀。死了！耶！还有什么东西比麻辣烫更让人快乐吗？如果有的话，那一定是跟冰红茶一起吃麻辣烫。回家了。这人玩活，你玩活没玩明白？这还有一个玩活的，嗯，摸一下，来，再摸一下，来，爷吹，哎呀，吹歪了，对不起，塞纳姐姐，我觉得你比较适合当解说呀。实话实不相瞒，我大学还真有这个发展方向，因为我们大学学的是播音主持，然后就那时候特别喜欢打游戏，我玩英雄联盟都玩了四五年了。播音呢？然后就，然后那时候真的想过说从事播音的行业，然后当一名英雄联盟的女主持，咱也不能去光看主持。哎呦我操，戳我！您，你做过播音747吗？出书的人也。这么内涵吗？不应该透过表面看灵魂吗？我感觉我的灵魂已经被老板看透了。我让人赶上了，要炮车！哎呀，我也那抠死你！其实上大学的时候，你大爷的！爷，你在打架，我在给你讲我的光辉历史。他跟我做鬼脸儿啊！做鬼脸儿，我闪现扣他！操你！我在家 OK。你，惜败！还做鬼脸儿？惜败呀！在这儿呢，你扣哟！回家了，我无敌了。哦，你要做英雄联盟解说啊？想过呀，就是大学的时候想过，我学提莫笑学的特别像，哈哈哈。那你这是给人配音去，这不是解说。那都多会一点嘛，这叫专业一点说，这叫声音的可塑性。但是终究我没有梦想啊，我，咦，这个塞纳好入灵啊。我能不能吹到他呢？爷没吹着。我疑似的张杰呢？来一个。那找啊，丢了吗？不。爷，给我定住。
就是女英雄那配音，你基本上也都能配得了呗。那这在能力范围之内。那你给我配个挖掘机的笑声。老板娘不是整点人吗？他是人吗？你给我整点长成人样。你想要人的呀？对，我想我比较喜欢女人，你不得喜欢人。就比如，耶，逮到一个打小龙的，耶，他还挺近，耶，我飞了，爷呀，有伞没有？没有。这干的这。为什么对面人这老些呢？我不太能理解。哎呦哇，哈子！别叫爷了，叫哥吧。叫哥。这是我的两把枪，一把叫射，另一把叫啊，怎么样，喜欢吗？宁宁宁。听过好一点的这一句吗？还行啊，还行。耶耶耶耶，逮到了。那你后来解没解说啊？没解上。那你的技术肯定解不了啊，这技术不行。那脑力跟操作是还是有一点分歧的啊。这一定是因为你太菜了，所以人家不要。我连门槛都没进去。就想过从事一下相关行业，我的 ADC 挨揍了，被捆住了。嗯，这怎么法强这么低呢？你怎么敢拉呀？耶，千粉了我！哪去了？这妮蔻。一沟油。哎，你是自己一人住吗？我在家，我在家，我是上班业余时间做陪玩，我是正我爷、哎、打你，那能行吗？我算了吧，算了算了算了，给我个面子。这面子给了他，不给你面子，他还想扛打上来。我是在家里，然后上班的空闲接一接陪玩，经济收益最大化。哦，你还上班呢？是的。你上什么班啊？我也不能天天在家待着，没有活。我上次你猜猜了吧？你猜猜我是什么职业的？你是修脚的。我虽然是38号技师啊，但是我的这个技师不是那个技，啊，那个要求非常有手劲儿，我不太行，我比较瘦弱。那你是？你要打我？那我也不知道你干啥的。我是战地记者。你是记者呀？分去了，我是个记者。那你记忆力应该可以。我真的是个记者。战地记者上线了。哎呦，你是记者，你是不是就那些小明星乱七八糟的事都你偷出来的？啊，我们店的千奇百怪的事情实在是太多了。这下路怎么回事？这下路在我的辅助下都有点微微的炸裂。这么狂吗？这妮蔻啊，这么狂妄吗？ Nice， 一口油。这么狂妄吗？我都不杀一杀是真是不行了。我一看给他们上课。那你是哪个报的记者呀？而我走
不是报社的记者，我是电视台的记者。那长得好看去报社不是浪费了吗？哎呀呀呀，按钱一波。你是电视台记者啊？这是的。这。哎呀呀！哎呀，这人这走位有点问题呀。你是播天气预报的吗？那是主持人，我够不上那么好的活。哦，记得。那个王冰冰你认识不？我知道范冰冰。哦，范冰冰，就你们有个同记者同行，有个同事，不认识啊？他有什么光辉事迹吗？你帮我回想。没有，没你就给我要签名照行不行？要个签名照。啊。这爷，我被逮了我。你呀，他没看见我，他眼神不太好。你也去溜回来。主要是你得先给我报一下他的坐标在哪里，我才能问我们记者同仁要到这张签名照啊。啊，那一会儿再说吧呢。现在陪玩的任务就这么珍贵吗？还得滴滴带药签名照。那你现在是放假了是不？算休息吧。这人怎么回事儿？这人你晚了是不是？这签名照的这个东西有什么特殊意义吗？老板，那个女记者姐姐的签名照定有什么特殊意义吗？没什么特殊意义，就是收藏嘛。啊，你看那我签名照，你看能不能对付？那肯定不行。为什么呢？我没有特殊意义吗？你长得不好看。我 P 一 P， 你喜欢什么样的？我 P 完了，我给你签，我给你寄过去。我喜欢那种。你喜欢哪种？你不行，我换个头。我先去下路抠抠人吧。爷爷。啊，这给我杀，好像杀不了啊！这能杀不？兄弟，能打过不？没杀了。可以，还可以。可以接受。我又出发了。这黄子儿就搁我附近呢，这黄子儿。哎，没有他啊！像个人吧你？你在第六感，第六感可以。不是都太狂了，这我受不了了。这太狂了，这就在我这住下了。我去给你东西。呀，突然冒出来吓我一跳。不行，那边有人啊。有俩，不光有人，还有俩人，一男一女。雌雄双煞从天而降。对着中路的莫甘娜就是一阵拳打脚踢，走呀，他来了。你怎么的？你呀，他走位有点厉害、啊。老板，这就是，对你猜他走位，他猜你会猜他走位，然后他就没有走位，是不是这么？你给我守下塔吧，我回家了。那这个活我必须给你安排的明明白白。我希望等我回来能有一大波兵。站在前方为您导航，谁也别想碰这个塔，塔在我呗。啊，原来你是导航记者，交通的呗。我是个 DJ 抓个 D， 我没了。你是 DJ 呀、啊？我刚刚说的是塔在，我在啊，现在塔没了，我也没了，我这算你谁训斥吗，老板？你不算，你这送人头了，这是。塞纳好像打人有点疼啊。塞纳，太刺人！这我活，有点肥呀、啊、这。我瞅瞅我们家，
矮地西死不了吧？哎呀，可以让矮地西狙了，还行。狙击，枪毙。这没有塔了，我上哪儿呢？老板，你再给我派点活，我也不能待着呀。那你，我也不知道你干啥，你查点眼儿吧。那眼儿留着是要下崽儿啊？我现在甚至想帮你种点苗子，我帮你没有。你多大了？嘿，表我一个女人的年龄。那不问了吧？你还是问吧，不行，你都问完了，你还是问问干啥呀，哥？溜达，我被包围了，他们被我包围，围我。那你是到底是多大？我今年本命年，你能算吗？本命年。今年是啥年？牛啊！你那必然牛。你36了。我还是正六。重抠，低沟油。怎么样？快走！哎，他们猜完，老板，你这好走位啊！他们猜你回塔了，结果你反其道而行之。我咋这么完了？那人有点多呀。看来这中单莫干辣还是不太行啊，这莫干辣。这个莫干辣应该辅助一下，你不行上单莫干辣。我给你算一算啊。你给我算一算，我今年三十几岁。他们要对高地塔动手了，耶！30岁，42岁。我30周岁或者42周岁。你再算，我现在头已经埋到腰了。我，你就按你这么算。那你不能在以前了，在以前呢？我还是个花季少女。你是仙人掌啊？我50年一开花是吗？嗯。那不能。重！哎呀，挺难。老板，你问完我了，你多大呀？是错误。我能不能猜一猜？我觉得我要动一下女人的智慧，我要猜一猜。我今年应该是27。啊。应该是。那老板你很牛，27岁就能写诗，27岁就这么深的人生感悟吗？你是不是都把自己人生一年当别人养成过呀？差不多，这人生我已经看透了，咱也算是1/3人生了，差不多了吧。通透熬，我该点亮一下地图了，我们家有点黑，团一波怕黑的耶。耶，我牛！要不你跟我走吧。来了！就我有这么一溜溜的嘎嘣脆，中了也没用，我也上不了。我是不是应该说不中？反向毒奶术都可以，你说不说，其实也没啥用，他也中不了。把你做一个人生进度条，不到1/3的人，耶！那你的青春生活一定非常的精彩。往右边走。你写不出这么精彩的书，他损我。那他锁你也没办法。团。这人不够贪心。那 ADC 吃我10000个扣，你能不能团一波的人？啊？到底是能不能团一波？我就纳了个闷儿。
地大战，就被天王盖地虎了。嗯，这怎么还这一家高地动手了呢？我们给他们包围了吧？要不可可杀一个可不容易、啊、弄他啊，可以细节看来我真的得要个沙漏了这一把呀，先盯就立在那，没有盯不行啊，这你怎么零杠八了呢？我也没太注意，怎么就零杠八了呢？我就不会拿差评了呀，我感觉我不远。那倒不会，我给你差评，对我其实也没啥好处，你说是不是？那对。你这个，我觉得差评解决不了任何问题。那老板，你这个思考问题的逻辑，你就跟一般人不一样。既然如此，你不给我，你给我退个单吧，要不？唱个歌行吗？我还想吃麻辣烫呢，你这退单直接把我麻辣烫烫没了。这鳄鱼，别惹他，别惹他啊，别惹他，就俺们俩，别惹他。能顶单吗？我感觉我这项技能还不错。唱歌，我最多给你这个歌，我最多给你这十个币一单，一首歌十个币。你感觉是什么歌能值我这二十个币呢？你十块钱一碗麻辣烫太小了，吃不饱。那值不了呢。不行，咱们就数量占一下优。你说我就抠吧，我抠这老些人也没个人上。没有人家的旁边啊，跟我走行不行？行，你站在前方为我导航。我来把美甲切魂卷，这家伙！哎呦我这哈子！哦呦，这哈子！我出发了。嗯。这。顶了！呀，好顶！阿正。那不行，没办法。没完，那基本是。那黄子儿，诓我。黄子儿，你告诉你。快点，别打这儿了！哎呀，磨磨唧唧的，妈打他妈这儿呢。这波把对面留住，我觉得我要五杀了。我也准备好扶杖，可以上了。对面人有那么一丢丢的多，哎呀我的妈！哎呀，好踢什么玩意儿？你这，哎呦，那鱼！哎呀快来一下，哎呀客服，你是讲相声的，我感觉你是，不对，你是应该是演小品的。
目能力不行，总要找点其他的出路。比如说捧哏也能有一席之地。啊，你这大龙插个眼儿吧。自己的潜能，我去，这里去。啊，大龙插个眼儿吧，最好是快点插，你知道吧？一会儿来人了。我武术行去插。对，插个眼儿就可以了。好刺激啊！每进一个草，我心就好撤吧。原路返回，还是原路的。先回趟家，我这来一个大棒子吧。我什么时候混了个助攻呢？打起来了。打起来了，这波好像不太能打呀。硬度，算了，放心去。给你大了啊！这咋怎么还扣我动手？这什么？为什么会有控制把我控制住了呀？被谁啊？有控制对。没盯出来呀，这波！哎呀，这波！太疼了！哎，这盲带真行。嗯？我们家蛤子其实还行吧，这蛤子没盯出来，主要是下路太肥了，啊。我献祭了，主要是下路穴位是有点肥了。惜败，惜败。老板，你这都这没关系的。有关系的。我觉得这把游戏这个锅要我背，这不是你的问题。那肯定的，你还想让我背锅？那肯定是不可能的。你的操作肯定，我先把这个指挥大神给你点了，你操作肯定是拉满了，是此某菜了。那还不行，就我觉得我这本书应该是没办法给你送了，送不了你了这书。那这单怎么能？你为什么呀？要不这么的吧。我现在正好我书友也比较多，平时其实我就直播写写书，一边直播一边写书。啊，你还直播吗？啊，我一边直播一边写书，然后我们基本上都有见面会的这种的，你知道吧？啊，书友见面会，就见面发售签名啥的那种。但是我们是这种线上见面会，啊，一般就是人家给我办个卡了，送点飞机火箭啥的了这种的。晚上我送你一本，行不行？直播飞机火箭吗？对呀、啊，就直播写书，他们就有这种见面会，你知道吧？啊，线上见面会。线上见面会，你来那什么吧，斗鱼475252，你可以搜索一下房间号。啊，你正在开呢吗？正在开呢。呀，哎，我可以去看看。哎呀。在哪儿呀？斗鱼哪儿呀？斗鱼475252，我后边摆的都是我那书，看是吧？我搜搜，打开我的斗鱼。还有那牛津超顶尖英语双解词典这种的，这些的，这也是我写的。啊，也不是我写的，我有参与过啊，也是有参与过的。这搜出来什么？老板，你再说一下房间号。好，房间号475252。475252。这是肌肉猛男吗？这孙悟空啊，肌肉猛男的、嗯、对。那、no? 啊？这怎么？是你吗？这怎么？这怎么不聚焦了呢？啊，聚焦了。不是，这我给你念一段吧，要不？四七
475，你是主啊？你是打英雄联盟玩上单猴子的那个？我在抖音刷猴子。哦，你好，原来我在抖音有视频，你看过是不是？平时我也教一教大家学我习英有点语啥惊的。了，主播，你怎么是这么大主播？这么的吧，我的，咱俩也我的是天比较有缘的。你给我来点这个见面会准备的东西，我给你送你本书 不吧，是，行不行？这就是书友见面会吗？这弹幕上为什么都是二嫂啊？没有还有二大嫂，嫂吗？这？这现在都这法律只让一个人，哪有二嫂啊？你已经主播结婚了吗？结婚了，那别刷二嫂了，结婚了。兄弟们，把仙女给我打在公屏上看看，我的天，真是主播，我送一本书，你要不要这本？我的天，这必须要啊！这我机给你会念来一了，我段得啊。给你起个飞机换书。I am happy to join with you today in what we go down in Holy as the greatest, the most painful freedom in 我the history天是of主播，humanity。这本书送你了，我先给他放后边。这必须给我寄晚过点来，联系我这我啊。得要，我得，等我一下，稍等，我这，没有我的啊，我这。天，这，咦，谢谢 Lonely 168的11个万卡。那正是我怎么卡住啊，就了？是这人就在是哪？你呀、正是此卯，啊。啊，就这就是你呀、啊。咦，他们又说是这要看是看照片天。儿。你的那个比心首页有吗？比心首页好像有，我可以加 YY 好友发给你。我的天，我能混一波比心的关注了吗？大哥大姐，各位有钱人能听我唱一你波就发歌？点那个比心上面有的其实就行，我加你个 YY 好友吧。我加你个 YY 好友。好，我的你。天，我居然有一天跟主播打游戏了，我这还打算出去爬山去呢。这我就自己看了，我就不给他们瞅了。咦，可以给你发一下。每天都是，啊，我看见你发过来了啊！哎呦，这老些呢？哎呀，还有视频呢！多才多艺。哎呦我，当前38号计时小慈为您服务，可以小池，那不我愧看看是这个视你。频啊，我看看这个视频，还有视频呢。那得能动呀！我的天，哎，哇，这个就行，感觉这直这播个行。好多人呐！他们要取关，哎呀，要想看的去小姐姐自己，首页有吗？你首页有没有？有，四哇！九三赵六大二老八板，四可零，以来比心看一看我，比四心九三六 ID 二八四四九零，三六二八四零。你让他们自己去看去吧，我的我就不天，给他们瞅了。可以点我听歌，可以点我打游戏。我的天，可以唱歌，可以打游戏。那可以个，要啊。是有人下单，是我的书友，免费赠送一首歌，行不行？那必须得安排！我的天，我居然能有一天跟猴哥打游戏！那就行了。耶！那就谢谢啊，谢谢小姐姐。
感谢感谢啊，感谢感谢你的是60不是11张办卡，谢谢婷婷。我是20张啊，不是婷婷，你叫啥来着？当前38号技师小慈为您服务啊，小慈，行，那我们先这样吧，小慈，我们这个以后有缘再见吧。啊，谢谢，我的天，我这笔芯在炸裂，我这卡的有点看不到了。给你们看，哎呀，真是，真是的，真是，不是这个啊，不是这个，还哪个来着？小慈，真的啊。啊，谢谢猴哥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记得我的书别给我忘了，偷偷的发一下这个成功学的那什么词典，给我安排上。可以。还有视频呢。那当前还需要续中吗？当前38号技师小慈服务时间已到。不需要了，我们今天结束吧，小慈。谢谢老板。好，不客气，再见，小慈。猴哥再见。还顾吗？